马宁的一声哨响，比赛已经开始了。各位球迷朋友，您正在收看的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2024赛季中超联赛的收官战，中超第30轮，山东泰山在主场迎战梅州客家的比赛。这场比赛的解说评述是由李毅指导和陆中原为大家送上。转移到另外一侧，卡扎还是要打一小配合，漂亮，卡扎，眼花缭乱，是的，16分钟，山东泰山1-0，卡扎一时未立，他这一下，啪，又是一个二打一，哇，太漂亮了这球，这是当年巴萨就这么踢啊，踢给拉卡。这真的是，哎，前场美如画呀！这个对，这两个人的对，就两个二打四，你看二打四，对吧？但是好像哦，深圳如果同积分的话，深圳的那个应该是最差的吧？对，看来要射门了！哦呦，漂亮！一脚远射，打高了。陈月磊。他其实现在很担心，因为后防线确实踢得有点靠上。对，这球这块打得还真好。克里桑稍稍高出一点，如果再压一点就好球了。期待一下啊，90分钟之后的结果。山东泰山这几个赛季这个收官战打得都不错，看看这一次。门前有机会，孔射进了，巴里漂亮，漂亮，哦，43分钟，就这么一个机会把握住了，没错，卢子南挑罗德里格往门前送，这下真的拼出来了，这下对，罗里格里克和约翰马里这个连线啊。马塞尔其实防守上还是应该说有一些问题，那这也是刚才咱们说到的，确实你看就是约翰马里他在马塞尔身前啊，他的身体素质是能让他有优势的。哎，好球，再顺一个，对，怎么切进来，漂亮，哎，弧顶处起脚打门，撑这球漂亮，是这个球一脚低射，这是德卡又重新领先2-1，这是德卡中超联赛处子球，这球打得没话说，这球力量比较大，对，力量比较大，而且关键陈月磊是被挡住视线了，对，这球你看，就即使说封住了路线，啊，也已经拿手碰到了。李克，朱子南还有，哦，这个球给了红牌，直红，直接红牌，对，来看一看扣。哦，可能他踩，就是说这下踩到刘洋的脚上啊，你看，对，这下踩在脚背上，但是这个我觉得红牌是不是稍微有一点严重？他这球也有点往人堆里钻的感觉。接，哎，过来，还有空门，哎呀，这球没进，这球没进啊。这个球啊，打在立柱上，空门啊！只要在门里，陈月磊就很难办。对，距离近。哎，要吃牌了！哦，又罚下去一个！哦，斯佐维奇。啊，就可能这个犯规了，对，犯规了，可能，把他的球鞋踩掉了，对啊，哦，他追着马宁，他因为马宁听得懂英文啊，
健身房呀也有，有六块场地，对吧？嗯，足球小镇，对，是，又来了，哎，哦，地柱子，好，越位一个地柱，啊，但是这是越位。八分钟的补时已经到了，现在就看马宁，应该会吹了，嗯嗯，好了，全场比赛结束，这场比赛山东泰山以2-1的比分。在自己的主场战胜了梅州客家，